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兰花。现在是兰花的花期，相信不少花友的这个花苞逐渐的冒出土了。但是呢，当我们的兰花冒出土的时候，都想要它顺利的开花。那么就有花友发信息留言说，这个花苞为什么会消苞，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兰花容易消苞呢，就是我们在平时养护的时候不当，就会引起它消苞。当我们的兰花咬花苞的时候，有四个错误不要犯。那么是哪四个错误呢？第一，翻盆。当我们的兰花正在冒出花苞的时候，给它翻盆的话，就一定要注意好，因为给它翻盆之后呢，都要给它浸泡一些杀菌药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给它浸泡杀菌药的话，这个杀菌药呢，千万不能没过这个炉头，只能浸泡根系就可以了。第二点，不施农肥。当我们的兰花已经冒出花苞的时候，它需要大量的养分，所以呢，我们给它施肥，磷钾肥是少不了的。我们通常使用的磷钾肥都有磷酸二氢钾，适用的比例呢，我们一定要根据说明书。有些花友想要这个花苞快速长大，给它施肥的时候就给它农肥，能让它快速的生长。其实呢，这种想法是不对的，并不是越给它农肥生长的越快。其实呢，你给它农肥呢，就很容易引起肥害，那么这个花苞就很容易消苞。第三点，浇水。我们给它浇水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沿着盆壁给它浇。那么这个水呢，千万不要滴到这个花苞上面，如果有水分滴到这个花苞，在通风条件不好的情况下，很容易让它积水，那么它就会引起消苞。第四点，一冷一热。我们的兰花处于一冷一热的天气的话，它这个花苞本身外包衣就像一个塑料薄膜袋一样，那么遇到一冷一热的天气，它里面就会积水，那么这个水分没有蒸发出来，它就会容易消苞。那么在这个季节呢，如果是新手养护兰花，给它施肥的话，担心把握不好浓度引起肥害或者是引起消苞，那么就建议大家使用这个兰科专用营养液，它是比较好把握的一个浓度，就不用担心它会引起肥害消苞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